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们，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是 FM 105.9家国同学会的主持人韩笑。今天呢，咱们这期家国同学会是非常的特别，我们不是在直播间录音，而是走进了我们多伦多大学释迦堡分校。今天呢，我们非常有幸能够和中国海外创业者协会以及我们多伦多大学 UT Fan 一起携手，给大家创造一个有关于留学生创业、留学生求职的一个这样的盛会。为什么我会一直来把这个我们的创业作为 keyword？ 其实聊到创业呢，很多人都说，哎呀，创业不就是我想做点一件事儿吗？其实也没那么简单，它不一定是一个大家一拍脑门子的这种一时兴起。我觉得真正成功的创业一定都是经过非常非常精心的背后的策划的，但它依然是一个冒险之旅。所以今天呢，我也非常非常有幸能够邀请到四位非常成功、非常优秀的这个创业留学生创业的这个先行者。其实我相信他们一定有他们创业的这个悲欢喜乐，一定有特别的至暗时刻，但是肯定也有一些高光的甜蜜时刻。每一个人都是一个宇宙，我们希望听一听宇宙中心他们的故事分享。今天呢，就让我来跟我们所有的听众朋友们一起来欢迎我们的四位重磅的嘉宾。首先呢是 Richard 曹，我们的 Richard， 他呢是我们的 Road Technology 的创始人兼 CEO， 同时他作为我们的中国留学生，他也是毕业于咱们多伦多大学的，他是多伦多大学工商管理专业，主修金融的，但是他的这个创业项目可是跟金融没啥关系。我们的第二位嘉宾呢是袁风云 Eric。Eric 袁他是毕业于多伦多大学金融管理专业的，他自己呢是一位连续创业者，同时也是硅谷区块链的我们的这个 Global 天使的投资人，现在他是 SinoCrum Technology Inc 的联合创始人兼 CEO， 也是咱们这一次活动的这个主办方 CIS 中国海外创业者协会的会长 Eric。那么我们的第三位非常可爱的美丽的小姐姐 Bessie 杨，她是我们多伦多吃货小分队的负责人，她也毕业于咱们多伦多大学，可是她的专业很特别哦，是电影研究专业，她主要研究的方向是新媒体、流媒体、电子媒体以及中国前卫的电影发展方向，但是我不知道他怎么和吃货结上了缘，等一会儿咱们一起问问他。我们这一位帅哥呢，坐在最这边的是我们的刘瑞杰 Richard 刘，另外一位 Richard 他自己呢是 CFA 特许金融分析师， PFP 私人理财规划师，也是毕业于咱们多伦多大学的这个金融管理专业。大家千万不要被他这些 title 所迷惑，他还另外还有一个重磅 title， 就是他马上要获得就是 Rotman 商学院的 MBA 的这个 title， 也是一位高级的理财经理，但是他也是一位创业者，他也是 SinoCrowd 的这个 CFO。 我们等一下呢再给大家揭秘一个，我们今天还有一位神秘的嘉宾，但是节目的尾声我们再把他们请上来。首先呢，我们先掌声欢迎我们的这个四位嘉宾到做客我们的 F105.9 的家国同学会。那么我刚刚呢就是简单的把大家的这个闪光的简历给大家叭叭叭布拉了一下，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应该让创业人自己来讲一下自己的创业项目。所谓这个心中有日月，胸中有功课，我相信你们每一位都是非常热血的青年，能不能给咱们用一句话或者两句话的时间给咱们简单介绍一下你们的这个创业项目，现在在做的创业项目？好，然后谢谢韩教授给我做了非常多 title， 听得我很不好意思。然后我现在做的是，大家可以看到就这边这个利特生活，然后我们是一个，通俗讲来说，我们是一个家政服务平台，我们连接的是用户端和 tasker， 就是等于说师傅端，然后我们通过一个平台去做，相当于一个去中心化，大家可以通过我们平台去做下单，然后预约，然后可以找到您喜欢的师傅，您喜欢的一些搬家师傅之类的，然后上门去做类似服务，这是我们现在做的事情。谢谢。嗯，那我们的 Bessie 呢？嗯，我觉得如果你喜欢吃，或者说你平时喜欢看微信的话，那你应该一定会知道多伦多吃货小分队。其实呢，吃货小分队它不仅仅是在多伦多，它是2012年在洛杉矶那边由一群就是南加大的学生创立的。然后开始呢，我们仅仅只是因为觉得药还有各种西方媒体的对中餐的食评非常的不中肯，所以呢他们就开始撰写食评，然后慢慢的呢积累了一定的粉丝量，现在我们在北美14个城市都有分布，然后我们同时还有
北美美食盛典，这个是对一个 to B 的，对商家那方面的一个活动。然后还有我们餐厅周，也是多伦多现在正在举行的，9月13到10月13，我们每一个餐厅都会出一个限时折扣。然后当然我们北美，我们美国方面还有吃货小卖部，还有吃货新媒体矩阵。所以呢，我们其实最主要的是想把中国的美食带给身在北美的华人，以及身在北美的本地人。谢谢 Bessie， 我们的 Richard。好，谢谢韩主持。我们做的东西是电动滑板车。所以这个 idea 非常简单，它跟 bike share 是一样的，只是它比 bike share 更好。好在它更省力，因为它是纯电动的，它更方便，因为它是武装的。那么我们马上在 BC 省的 Kelowna 这个城市马上就要投放了，然后明年我们在多伦多、卡尔加里和埃德蒙顿都会进行投放，所以明年就能见到车子了。是明年还是今天？等一会儿我们也可以让你展示一下我们的这个电动滑板。可以展示一下车子，对。但明年在大街小巷就会看到我们的车子。大街小巷就会看到我们的小黄滑板。没错没错。OK， 我们 Richard。好，谢谢韩老师刚刚的介绍。我 partner Eric 已经介绍了一些 Sino Crowd， 就简单补充一点点。我们当时能够碰撞出这个思想火花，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其实非常简单，我们觉得国内生活挺方便的，加拿大生活挺不方便的，所以我们不如让它一样方便吧。所以呢，我们创立的初衷一直到现在，我们都还在做的事情，就是让海外生活更方便。通过消灭信息不对等，来给所有的人创造价值，这就是我们的核心理念。那么下面这个问题，我想要问咱们这个 Richard， 就是我知道你呢是一毕业就创业，是不是？这个可以说是我们知道这个创业的机会都是不等人的，但是你为什么会选择这个电动滑板，然后要把它带入咱们这个加拿大呢？对，首先我认为这是一个产品，它一定要有一个非常确切的问题所在， 对吧？痛点。他的痛点，对，他的痛点。那我作为一个加拿大留学生，我来到加拿大的时候，我发现我每次去 downtown 的时候太不方便了，对吧？我要去哪儿，我要搭公交车，可能花个十几二十分钟只是为了等车。是我如果不搭公交车的话，我要走路也很累，对吧？我要坐 Uber， 非常的贵。所以他没有一个非常好的方式来解决室内交通的一个东西。那我们发现在滑板车，它在这一点上它可以很好的解决这个短途出行和室内交通的一个问题。那它相对于咱们大家更了解的这个共享单车，对吧？对，不管是小黄车呀、Mobile 这个，但是这个咱们的滑轮和或者滑板和这个自行车比起来，为什么你觉得会更有优势呢？是的，有几点。第一点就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尝试过像共享单车或者是 bike share。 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太累了啊。对于我而言的话，我觉得这个不合理，对吧？很多人他在室内交通的时候，他很多时候需要去见一个人，我要去做一个 meeting， 我要去上班，你不想你满身大汗的去到那个地方，对吧？所以滑板车它好的地方是因为它是纯电动的，你只要站上去一踩油门你就走了。所以说它是玩纯电动的，非常好，适合像我这样穿高跟鞋的人。对，这是我要说的第二个问题，通用性。就是你穿高跟鞋，你穿皮鞋，或者说你穿裙子穿西装，你没办法踩滑板车，没办法踩这个单车，但是你可以用滑板车。那第三个问题就是滑板车它更酷。对，就这么简单。所以它是一个，总体来说它是一个更好的出行的方法。我们之前不会去考虑滑板车，是因为我们在认知上没有进行这样一个转变。但在其他世界各地，当我们有滑板车的时候，大家发现其实大家接受度非常高。是的。所以你们打算怎么样抢占加拿大这最后一英里呢？对，这个也是一个竞争比较大的一个市场，一个赛道，现在是竞争比较大，说明这是一个好生意。但是同时也是我们怎么面对这个竞争，我们是不管是产品研发还是我们的运营，都是注重于它的安全的方面。所以我们要打造最安全的共享滑板车。所以我们看我们的车子，它是完全不一样，长得跟其他的完全不一样，它更大更强更安全。同时我们的整个运营的方式也是精心设计的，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从来没有运营经验的情况下拿到了科罗纳，拿到了卡尔加里和埃德蒙顿和多伦多的这个运营许可，也是我们专注于安全这一方面。
谢谢你的分享，我期待着，非常非常期待我们明年能够在多伦多的大街小巷看到我们的这个电动滑板车。那么下面一个我们要问我们的 Eric， 另外一个这个我们的 Eric 啊，你呢是在我的简历当中我们看到你是一个连续创业者，那所谓的连续创业者肯定在利特之前是有其他的创业项目的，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那你的第一个创业项目是什么？对，其实很简单，第一个创业项目我当时想做的也是一个 APP 嘛，我想做的是一个类似于小分队一样，就是做一个美食点评排行，因为我想到像比如说国内的大众点评，对，其实像目前来看的话，它虽然使用度很高，但是它水分非常大，就是包括恶意竞争也好或者别的也好，就是用户在想要看排列的时候没有得到一个真实有效的信息去反馈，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挺大的一个问题，所以当然就想去尝试做这么一个事情，但是最后因为种种原因，等一会儿我让他一定要讲一讲，逼一逼他这个种种原因。 好，对，这是第一个项目。然后后来还做过一个，因为就是像去年2018年的时候比特币不是大涨嘛，对，那会儿虚拟货币然后区块链项目特别热，当时我也是参与到一个区块链项目，然后我们当时做了一个事情呢，等于说是将一个公司的一个发展把它去中心化，就是大家不是说在一个公司里面全都按部就班坐在那边，大家是能做什么就做什么，然后可以做完这个去另外一个公司做，做完这个去另外一个公司做，相当于比较灵活，去比较松散。但是这个也是因为一些原因，后来一些种种原因，对，后来就失败了。然后目前的话是今年年初开始跟 Richard 一月份的时候有了这个想法，然后经过我们反复的讨论，一些论证，包括一些对数据上一些测算，我们觉得这是个可行的项目，所以现在在做利特这个平台。所以我相信呢，因为创业我们说它不是一个一时兴起的，当然你有一个很好的想法也不一定你真的就能落地，你落地了也不一定就能走得长远，走得长远也不一定真的能把加拿大最后一英里 cover， 所以其实这个过程当中是一定要经过种种的这个努力和尝试。但是我很欣赏 Eric 的这个不断尝试不断失败再不断尝试的这个努力的精神。等一会儿咱们真的一定要让他聊一聊他走过的这个弯路，说这个曾经挖过的被挖过的坑或者被坑过的这些地方，然后也让咱们的这个现场想要创业的朋友能够避开这些坑，踏着 Eric 的路这个走过的这个坑，踏过他给大家建起的桥，能够走得越来越远。那么咱们这个讲了出行，讲了生活，一定这个世界再大大不过吃，所以咱们 Bessie 跟我们聊一聊，就是我刚刚看了一下，哎，你是多伦多大学学电影的，然后你研究这个新媒体，这个可能是跟你现在做的是有关的，但是你做这个电影媒体或者是电子媒体这些方面的发展，怎么能够让你明白就是加入到这个美食小分队，然后开始开启你的这个美食新媒体之路呢？其实呢，我之前在加入小分队之前有做过很多不同的尝试，因为我学电影呢，是因为在媒体里面我对新媒体还有电影是最感兴趣的，所以当时在多大我就报了一个可能对华人来说比较冷门的电影专业。那我们在其实正式入职期间，大学期间我也做过不少的尝试。我曾经去北京电视台实习过节目，然后呢，也高中的时候在学校的电视台里面当过主播，然后，之前也做过一些大大小小的，比如说新媒体啊，还有拍过微电影啊这些尝试。那其实进入小分队是机缘巧合之下，因为当时我其实是他们的忠实粉丝。然后在机缘巧合之下投了简历，然后可能说七分努力三分运气吧，然后就进去了，然后慢慢的开始接触新媒体这个行业。其实虽然大家觉得可能做公众号是一件大家都可以做然后很简单的事情，但是我想说就是能坚持下来的人并不多，因为公众号的门槛很低，那其实每个人都有进去的机会，但是能坚持下来的人也很少。所以其实感觉会选择吃货应该是我对于新媒体的一个喜好的初衷，然后可能我本身也是个吃货，所以就觉得对做这一份喜欢的工作是挺不错的。但是我自己也是吃货小灰的忠实的这个 fans， 你们每一个新文章出来之后，尤其是因为我自己也做自己的公众号，然后我们的这个媒体当中也有公众号，我会看到每一家都有不同的风格，做吃的坦率来讲在多伦多也挺多的但是我们吃货小分队，你们想要传达的这个理念是什么，你们想要追求的这个媒体分享的跟大家的这个互动是什么样的一个？其实我们是想做一个更深度然后也更亲人的一个媒体。其实对于大部分多伦多的公众号而言，他们更多是做资讯类，就是告诉大家在哪儿有啥吃的东西，对，什么开业了，但是具体这个东西它好不好吃，或者说它的
你去了之后用户体验怎么样，嗯，其实很多人是不知道的。那其实小分队呢，因为我们开始也是留学生自己创业，因为大家觉得其他的食品不中肯不好吃，嗯，所以我们就想从一个客观更客观然后更深度的角度去给粉丝带来一个更真实也更直观的一个评价，嗯，然后所以说其实如果说其他公众号是想做周刊的话，啊，是想做月报的话，我们应该是做周刊，就想做得更精然后更深度然后也更真实客观。我觉得他们真的是很用心，做得非常非常用心，是一个很走心而且很有温度的一个公众号。所以如果大家对于单纯对吃感兴趣，对于在多伦多怎么吃得好吃得有趣儿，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关注一下这个多伦多吃货小分队，而且他们会经常举办一些活动，所以等一下呢大家也可以跟我们的这个 Bessie 加一下微信，然后让他带着你一起更好的去探索多伦多所有好吃的好玩的这些饭店。那么我们下一个把我们的这个话筒给我们的这个Richard 呢，我知道你现在正在这个咱们 Rotman 读 MBA， 我自己呢其实在做这期节目当中呢也做了一些review， 就是我就看很多人对于 MBA 创业是什么样的看法，但是我好像翻到了好多都是这种负面的 comment， 比方说咱们这个特别有名的 Elon Musk， 他就是说 MBA 课程从来不会教人家怎么创业的，就是扯淡。然后 PayPal 的创始人也说千万不要雇 MBA 的这个毕业生，他们会毁了你的公司。所以我不知道这个你自己本身在读 MBA， 你自己本身又是一个创业者，你会雇 MBA 做你的雇员吗？首先我想说他们说的对，就是 MBA 真的不能培养创业者是吗？不是，是因为 MBA 告诉我们做人要谦卑，就是一旦开始觉得自己很了不起了，就是失败的开始。其实我觉得我就打一个比方吧，这个很简单，有一些人天生就会打仗，他哪怕没看过兵法他也会打仗，有些人他可能读了很多的兵法，你比如说像赵括这种，但他仍然不会打仗，他一打就死。对，所以呢我觉得这个读 MBA 就跟读兵法一样，你要说它没用吧，其实大多数情况下读点兵法是有用的，你要说它绝对有用吧，我觉得不一定。真正到了战场上需要很多随机应变的事情，需要很多你的这个团队的配合，个人的修养要克制，然后呢尤其是不能自负，要懂得这个审时度势，要把所有的情况都分析到位。如果能够保持这种比较谦卑的心呢，成功的概率会大一点，因为这个兵法就真的可以让你有机会去用它一下。嗯，我觉得谈到刚才你说这个 Eric 踩过的坑和将要避掉的坑，我觉得 MBA 的 case 呢其实至少有一点好，他教了你很多别人进去过的坑。对，所以如果我们遇到类似的情况，虽然可能完全相同是不会出现了，但如果遇到类似的情况呢，可能你会更快一点意识到这是个坑，然后更快一点想办法呢去跨过去。但是如果你问我现在要不要去 hire 一个 MBA 呢，我肯定是不会的啊，因为我是一个 CFO 啊，我知道我们现在财政很紧张，请不起啊，就是这样。所以估计我们得到了第一轮融资之后也会考虑一下会兵法的会打仗又会兵法的这个 MBA 是吗？如果还是有你就够了。拿到融资以后呢先给我自己发工资啊，这个比较迫切。对，刚才我们的 Richard 也 cue 到了我们 Eric 曾经遇到过各种各样坑，那咱们就这个时候咱们就聊一聊吧。这个咱们也是一个开诚布公的节目，我们的同学在这儿也都是非常非常想知道这个成功的背后一定都有各种各样的辛酸，在你的这个持续创业过程当中的种种原因，能不能就给咱们分享几个你觉得其实也是可以让大家借鉴的，让大家可以避免的？对，没问题。我觉得首先你想创业其实是一个风险很高的事情，像大家应该看过很多文章说98%创业者都失败，都最后卸甲归田，对吧？所以说第一件事就是你在选择要创业的时候，你要问清楚自己，你到底是想试一试还是说你想创业玩真的。试一试跟真的做成一个事业是完全两回事。像我就我刚说第一项那个点评平台，对吧？当时我就想试一试，然后立马找几个朋友开始合计，然后合计来合计去觉得其实这个需求并没有很迫切，它不是一个成立的一个公司一个事业，所以它就破灭掉了。对，就搁浅掉了，就是很现实。因为你创业的话你是要盈利的，你不是说创着玩的，你也是要赚钱，你也是要养自己的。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想清楚你到底是想试一试还是想创业。
第二个的话，我想大家一定要知道一个事情，就是说创业失败之后大家还是要活着的。如果说比如说现在，比如说我创业失败了，可能我会去种田，但是我接受我去种田这个事实，那么我就去做。但是如果你不接受你创业失败只能去种田，那就不要做这个事情。这是就是所有东西在创业是需要冲动的，但是冲动背后需要你冷静的思考，你要告诉自己这有风险，需要去避免，需要去了解所有的东西，然后你要知道你可能失败，而且你要接受这个失败，这其实是反而是心理上一种建设吧。这也是我觉得这是所有创业的一个基础。对，这我觉得是这应该是最大一个，这些是最大的，这是起步的时候。对，所以就是我们在思想上要在态度上先做好心理一个准备，是吧？那么 Richard 在行动上，你觉得你有没有走过弯路？太多了，太多了。我认为确实想法很重要，你要先想好我要怎么做这个怎么做那个，对吧？我的计划，但很多时候想太多都没有用，你还是得去做，对吧？但是做的时候，很多时候我就讲我讲实际一些，就是我认为我在做这件事情，但很多时候你最后再看来它都是白费的努力，因为你找错了方向。举个例子，最开始的时候我们有这个 idea， 然后我们的团队也搭建得非常好，我们的产品也有雏形了，什么都可以。然后我们接下来最重要的一步就是找到一个合作方，他能够把地儿腾出来给我放几台车子，然后试一试，对吧？很简单，但实际上它比想象中要难得多。为什么呢？我们因为加拿大人他非常的保守，他说你这有保险吗？保险，我说我有100万加币的保险，他说我要500万，哇，然后他说我要1000万，对吧？所以最开始说我们怎么适合的，我们怎么做的，就是我们不停的去 outreach， 我们去找多伦多动物园，找多伦多大学，我们找皇后大学，各样的所有的地方啊，我们找 marine land， 什么地方我们都想过了，但花了很长很长的时间的时候，发现是处处碰壁，我非常的着急。那怎么办？什么转机在哪里？转机就在于我们做这件事情做错了。因为你不需要去做这件事情，让别人去做，你只要找对的地方就可以了。就是因为除了我们之外，还有一些可能比我们稍微再更大一点的公司，他也在做相关的工作。你需要做的不是一个劲儿的去 outreach， 而是你要做更深更深更深的 market research 跟 competitor research， 看他们的方向在哪里。你追着他们的方向再去做工作的时候呢，那就成了，对吧？就是所以说很多时候你觉得说，我很努力，就像我学习一样，我把 textbook 都读了10遍了，为什么我还是0分？因为不考 textbook， 那对吧？是很多时候真的是这样的，但是你在做的时候你没有意识到这一点，对吧？然后第二个我认为很重要的事情就是 network， 什么事情都是 network，但如果说你只在你的圈子里打转，你永远没办法踏出去。我最开始的时候也是，我刚我过完年我就回来开始做这个项目，什么都想好了，但是我缺人，我缺各种各样的团队和政府关系，做技术的，我需要外国人面孔，我不知道去哪里找。但我一直就是参与我朋友身边的这些 conference 啊，这些聚会啊，你找不到你想要的人，所以很多时候你必须要就是走出你的这个舒适区，就一下跳到另外一个台阶，然后从那个开始。所以我当时做的就是直接在 LinkedIn 上面搜人，我就知道我要怎样的人啊，然后我就搜他，我直接发信息给他，我要做这个事情，可不可以帮我？但其实你发现他们非常愿意帮你，只要你做足够的 research， 你知道他是干嘛的，他为什么跟你有相关的地方，对吧？你们都是多大毕业的，他做的项目你也很感兴趣，你跟他一讲他很愿意帮助你，所以从一个点两个点的慢慢这个 network 就打开了。所以这是我认为两个很重要，而且但是也很中肯的这样的一个 tips， 就是大家的在要做 marketing research， 不管我们的这个做项目是什么样的，希望大家先想清楚，准备好有没有退路。那么有退路你要怎么样退，但是如果你已经开始启动了这个项目的时候，你要再怎么往前推进，可能有的时候你会觉得那一瞬间进到了死胡同，那么你再往后回来做一下 marketing research， 然后看一下别的公司是怎么样去做的，然后跳出你自己原有的这个朋友圈也好，社交圈也好，去找一下真正的这个能够帮助你的 professional 的这个 network， 而且主动的去 reach out， 因为其实真的求助也没有那么尴尬，也没有那么可怕，
而且你可能会收获到不一样的这个惊喜，所以这个我觉得非常非常感谢他给我们的这个分享。那下一个呢，就是我其实觉得就是大家每一个人其实都是多面手来的，因为我自己也是算是小小的创业吧。我知道就是大家可能在一个创业 team 里边最开始一开始你可能有 CEO 有 CFO， 但是你可能有 COO CMO 什么 PRBD 各种，但是其实这些最终关上门来你会发现就一个人或者就俩人，你们得把所有的事情都扛了，你得在外面当得起帅气总裁，回去之后可能得在你的团队里变成一个开心大妈，变成一个逗逼，能把你的这个思想抓得起来，能把业务抓得起来，是不是上得了厅堂下得了厨房。所以我觉得能不能跟我们的同学也分析一下，或者是根据你自己的这个亲身感受， Richard 能不能跟我们说一下，就是你觉得成为一个咱们不敢说成功的创业者吧，就是想成为一个创业者，你觉得最重要的素质是什么？我觉得千人千面了，其实我很同意，而且因为这个岗位的不同，所以其实需要的特质也不是很一样。就比如说我们公司真的出去负责帅气的那就是 Eric， 所以有颜值担当。对对对，所以其实这个我们有很明确的分工了。对， Eric 负责帅，然后我们其他人负责做事情。其他人没有，没有，没有，其实帅是最有用的，颜值也可以当币种用的。对，因为我们可以不停的招到人啊，就是这样。其实说到这个创业，我觉得一个是，肯定是得吃苦，然后呢，前期肯定不能太计较，然后就是大家都是在付出，其实是不要去算这些东西，都是大家都要去付出，而且公司遇到困难的时候，谁不是都是我上，大家应该其实是抢着上。然后呢，互相之间有一个默契，那默契是什么？就是我们一定要去承担，就是如果你有困难，马上我来，你有怎么样，马上。所以我觉得韩老师说的很对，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有很多很多的职位，然后觉得各个部门之间其实根本没有部门这种事情。对，这个也是谷歌刚刚成立的时候也是这个样子哈。这个拉里佩奇发现这个搜索引擎搜出来的东西怎么排列顺序有点像百度啊，大家懂我什么意思吧，对吧？然后这个他就很不高兴，他就写这玩意儿是屎。然后呢，一个周末他们的这个团队就把它改好了，算法全部改好，解决方法改好了。谁改的呢？ marketing 团队改的，不是人家那个技术。对，就是实际上这可能根本就不关他们事儿。但是一个创业者可能他看到就是所有的事儿都关我的事儿，只要这事儿没解决我就得想办法解决，谁看到谁解决，大家抢着解决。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 universal 的大家都应该有的一个品质，这样也是一个公司的文化的一个基石，大家心是很齐的。所以就是梦想再伟大也要始于 detail 的这个行动，每一个人都是 initiative， right？ 没有错，没有错，所有人都得有担当，大家都知道这是我们共同的事业，谁也不能掉链子，然后就是互相支持，互相帮助，不要推卸责任，就这样。Bessy， 那在吃货小分队里边咱们的这些有灵魂的吃货们都是怎么彼此配合的呢？其实有一个小秘密，就是多伦多的吃货小分队在很长一段时间里面只有我一个全职员工。所以说其实我既是写手又是摄影还是编辑，我还是 sales， 活动也是我在活动策划，还有 marketing 也是我在做。所以说真的是一个多面手。对，所以我觉得创业者可能最需要具备的一个是心理承受压力吧，就是因为在你有那么多那么多工作，然后你找不到一个想就是你能用得顺手的人的时候，你必须要一个人去扛下所有的事情。就是刚开始的时候我经常，而且我那时候还没有毕业，我经常会就是学业然后工作各方面都要去都兼顾。对，然后可能最夸张的时候有在图书馆里面就在 RB 里面熬夜睡过几天，就带着枕头被子去的那种。对，所以当时是真的很辛苦，然后心理压力也很大，但是其实熬过来了之后就真的觉得那段时间是不算什么的，就熬过来之后未来很灿烂。而且其实还有一个小秘密，就是多伦多的吃货小分队在将近1到2年的期间是完全没有盈利的。就刚开始的时候，因为媒体它是为什么说新媒体坚持下来很难呢，是因为它的前期投入非常非常大，不管是金钱方面还是精神方面时间方面都是很大的。因为新媒体它主要走的是流量，那流量你是要靠时间去累积的，不是说我今天出来我马上就可以获得
获得4-5万的粉丝，所以说呢，前期我们花了很多很多的时间在自己去吃，自己去写，然后自己去发，然后慢慢的去积累，去吸引粉丝，然后到现在有一个将近5万的粉丝量。所以说其实前期很苦，但是如果你心理压力够强，够能坚持得下来，后期还是很光明的。所以就是黎明前的黑暗，如果你比别人再咬牙一点，你就能看得到太阳，否则的话你可能就被太阳拍上了，是吧？那么但是刚才大家都聊过，我们肯定是有很苦很苦的时候，但是这绝对创业不是一个人能完成的事情，这个圈子很重要， network 很重要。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是 Eric 你现在作为一个自己持续创业者感受出来的这个感觉，一个是你自己曾经遇到过很多坑，然后你现在也看到周边很多小朋友也在做同样的事情，这个是我们在创办这个中国海外创业者协会的这个初衷吗？对，其实差不多是这样，这个协会也挺年轻的嘛，今年我也才刚办，然后就是一开始是因为我本身就是自己做 networking 的时候发现其实创业人还挺多的，就是比我想的会多很多，然后像包括像 Richard 也是靠朋友介绍认识的，然后我在想其实那干嘛把大家拉一块儿作为 community， 大家可以相互交流，而且包括像创业者嘛，需要相互扶持，比如说可能我需要点流量，那 Basic 可以给我提供点流量，类似这种合作嘛。那这种时候其实大家都是互帮互助，因为本身在海外创业其实蛮难的，因为其实真的是要完全靠自己，所有的关系也好别的也好基本靠不上，都是需要自己一点点去打下来，那么就是大家都挺难的，那就帮忙吧，大家就有，所以这就是我创立这个协会的一个主要原因初衷。对，第二个也是我觉得其实需要这么一个社群去给大家去交流，包括像很多孵化器也好别的也好，他们其实更多的话还是去主要盈利嘛，就是其实并不是所有机会都开放给所有创业者，但是就是还是对像我刚刚说的，大家需要帮助我们就多帮忙，然后也是大家资源置换的一个好地方。那我们现在如果现场的或者是我们的听众朋友想要加入我们的这个 CIS， 怎么才能加入？我们是有网站呢还是微信公众号啊？还是对，目前的话我们没有网站，然后其实因为 CIS 本身也是我们就是公司人成立的嘛，我们可以先联系到我们公司然后来告诉我，我很快会把公众号和网站去办上。那就是大家先立特一下，对，好不好？先立特一下我们的优质生活触手可及，先立特一下，然后通过我们的 Eric 找到一个属于你的这个很好的这个 CIS 的这个圈子。那么我们刚刚讲了优质生活触手可及，怎么就叫触手可及？我的手要触到哪里才可及啊？对，我可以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就是它因为它本身是个 app 嘛，然后所以大家它是在安卓下的还是iOS 和安卓线都已经都可以，我们的双系统都可以上的，都可以扫到。然后等于说其实像现在所有人要服务的时候都是朋友圈帮忙推荐好输入吧，这个时候其实你也不懂那个师傅到底干得好还是不好，可能他跟你朋友干的时候挺好的，跟你干就不行。那这时候你可以看到我们比如说需要搬家师傅，然后我们下单之后会有这么个 list， 可以看到像大众点评一样，你可以看到大家的一些点评，做多少单，做怎么样，大家评价如何，这都是可以看到很直观的一个信息。这个时候你可以根据你的时间，包括跟师傅预约的时间去做一个联系，就是动动手就可以把所有事情做完，不用再去一遍遍在朋友圈发，一遍遍在朋友圈求助。对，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觉得它触手可及。对，那么我也觉得就是大家现在永远都是由 supplier 和由 demand， 不管是我们的这个普通的我们的消费者想要去找到我们想要得到的这些 professional 的服务，还是我们的听众朋友里边如果你是做 professional 这个 service provider 的，也希望联系我们的这个立特，因为我们真的是希望我们的这些留学生创业团队把我们的不管是留学生活还是我们加拿大的家居生活都能够变得越来越这个触手可及的便利，因为我们在加拿大也不希望真的就永远在这个多村或者是土狼屯这样的地方来界定我们，我们也希望能够跟我们的这个天朝和我们的祖国一样越来越近，我们的科技是可以改变我们的生活的，能够让我们真的可以把优质生活触手可及让大家得到，能够让我们的这个共享滑板在多伦多的或者是加拿大的最后一公里都能够走到。我们今天呢也给大家请来了一位特别的这个特别的嘉宾，我们的原野律师，他呢是毕业于约克大学的 Osgood Hall Law School， 同时呢他获得了 JD 和 LM 的这个学位，他现在呢是我们加拿大安大略省的 THS 的这个 Lawyers 的实习律师。其实我们刚刚讲到了很多的这个创业上面的各种各样的坑，但是我们没有聊到的是法律上面的坑，对不对？其实
做不管是创业还是做其他的任何的这个商业行为，或者是哪怕就是我们的日常生活，法律都是不可避免的这样的一个问题。但是既然我们在这个留学创业的这个节目里边请到了袁律师，那么我们就想袁律师能不能给我们分享一下这个在留学创业的过程当中，尤其是我们创业者怎么才能规避一些可能遇到的一些风险。当然我知道这个问题可能太大了，那也可能是一个很贵的价值千金的问题。那么我们今天既然请到了袁律师，就让他给我们指点一下迷津，小小的给我们分享一下。规避风险你得知道有什么风险才能规避，所以这个问题其实是先风险识别，对，比较长的。我说一下大框啊，就是一般来说你有一个内部的事务，你有对外的事务。我的建议就是说，也不叫建议了，就是我个人的一个感触，就是你在做各种事务的决策的时候，你要把，你当然要把现在照顾好，你也要考虑未来可能会发生的情况。我举几个例子啊，就是比如说你在设计创始股权的时候，那么我们会有两个问题，就是分配和交付，对吧？那么分配的时候，我们一般都会想要创始人，我们现在带进来了什么？你带的资金、什么技术、场地，然后我们做一个估值配比，确定一下。然后，但我觉得更重要的考量可能是说，怎么确定这个比例能让企业以后的经营更有效率？那么在融资的时候，投资人希望看到是怎样的一个比例？我不能说是这个技术其实很重要，但是技术只拿了20%的股份，然后拿了资金其实我们也有，但他拿了80%，那如果这个技术走了怎么办？投资人是不愿意看到这样的，所以你们在确定创始股权的时候，这一点就已经要想到了。说到交付的话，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 Craigslist 跟 eBay 曾经发生过一点，就是 eBay 都是当时三个创始人嘛，对 Craigslist 的其中一个走掉 ，eBay 就进来了。对，也就是说，我们要知道，以后如果股权发生变动的话，对公司是会有影响，这个影响可能是不好的。那么在交付设计的时候，我们就可能会设计一些什么 vesting period， 就比如说，创始人这个股权3年才能到你手里，然后我们每一年都给多少，一点点控制它，让它留在这里，直到我们的企业走上正轨。类似的 term 会有很多，专业的律师都会设计。其实我看到真的，大家知道这个考老 set 是多难，能够拿到 JD 和 LM 的这个学位是有多难，所以这就是这个为什么专业人士要有专业服务。所有每一位的这些，他们可能在各自的领域当中都蛮专业的，但是在创业过程当中，有关于法律问题，我也是真的深深的认同他们为什么我们要请把我们的袁律师请过来，就是希望那个大家要先意识到，从态度上意识到法律问题是很重要的，有一些东西是不可以忽略的，当你忽略一点点的时候，可能你后来要付出更惨重的代价。不是全部的问题都需要律师介入，这一定是肯定的。这个我们要把成本降到最低，律师进来、会计师进来都有成本。就像刚才我跟 Richard 这个 Richard 说的一样，就是一般就是一旦进入融资阶段找投资人了，这个时候就一定要有一个律师跟着了。刚才我又想到一个例子，就是比如说我们在确定创始股东的薪金的时候，因为我见过的小的 startup， 创始人除了做股东，他也要干活了，对不对？他是雇员，也是一个也是雇主。那么我们在确定创始人这个薪金的时候，我们就要考虑到，也是如果说，那我就见过一个例子，就是两个创始人，然后有个创始人互相一开始资金就比较有限，他们就不要薪酬。那么3年之后他走掉了，走掉之后来了一封信，律师写的说，by the way， 这3年你没有给我薪酬，那公司就违反了安省最低时薪的法律。我可以不起诉你，这样你给我15%的股份了。所以这个就非常不好。另外就是跟投资人打交道的时候，你如果你有选择的话，你有两个 offer， 你要考虑，你要对未来有考量。举个例子，比如说，两个 offer， 一个50万，一个100万。那100万的要一个你的 board 的一个席位，就是他要一定的决策权，你怎么选择？比如说又有两个 offer， 都是100万，但有一个是职业的投资公司，
他的 term 不是很好，但还有一个是恰好留了先签的你的朋友，啊，他 term 也不多啊，你定吧，怎么样？这时候你怎么选择？其实往往你要选的那个投资公司哦，因为那个朋友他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他过了半年没有新鲜感了，我要走了，嗯，你怎么办？对不对？还是你要找职业的人，你要找职业投资人，他知道这个意味着什么，他能跟你共同承担这个东西，这个对未来都要有考虑。嗯，但是你没有经验的话，你不知道，所以，新的创业者要找一些老的创业者，然后到了投资阶段找一些比较有经验的律师，靠谱的律师，嗯，啊，来分享。嗯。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 CIS 要做的事情，就是能够把我们创业过程当中大家不管是自己个人遇到的还是彼此或者听到的这些有关于法律、有关于税务、有关于投资、有关于各个方面 marketing research， 其实都是很重要的。那么我们可能用共享的概念去一起去把它打造出来，可能给尤其是初创团队节省了很多的这个成本，也能够很好的第一手的拿到这样优质的这样的资源。像我们袁律师这样的，他能够很真心的很真诚的走过来给我们讲律师很贵，但是我们在什么地方应该去找律师，什么地方你可以起码自己做个功课 Google 一下，你怎么样 set up 一个公司其实没那么难，其实不需要找律师来去 set up 一个公司。那么大家自己这个作为我们的基本的留学创业的这个其实是自己可以搞定的，但是当你要去见投资人了，当你要进行股权这个设计的时候，你如果不请像袁律师这样专业的，你可能在日后要来一张律师信函，来一张可能这样的，是不是就更风险了？三点回应啊，首先，首先我是说注册公司一般不难，但是我并没有说注册公司一定不要律师，哦，这个不是我说的。OK。那么第二点呢，就是说，我是说了一些比较实在的话，嗯，但是我也是受刚才这些嘉宾触动，尤其是刚才这个 Richard 说的这些，他在创业时候遇到的这些闭门羹，其实这都是我觉得是创业者更需要，他知道他要面对的现实是什么，而不是说哦，我想大家都很好，都帮着我，其实往往不是这样的。嗯，第三点呢，就是我不能说我是个专业的律师，嗯，但是我觉得我是有资格在这里跟大家说的，去来做这个分享。比我们专业的律师大有人在，嗯，这个是比较实际的话。然后我接着说，内部和外部的事务。那么内部的话，我们可以我见过容易出问题的地方啊，就是内部我们首先要选择一个比较适合的商业形式。是。如果你注册的公司的话，注册文件你要保留好，虽然是不是很复杂，但你要保留好。如果你想在 bylaw 里或者你的这股权设计里有一些自己的设计，你要找律师。嗯，然后呢，内部的话，比如说，创始人拿这个股份的时候，也不是说就拿了，你要签一个 share purchase agreement， 协议，嗯，对吧？你这个 agreement 你要设计好，对吧？刚才我提到是，你要读好，每个股东知道自己签的是什么，而且你要保留好，然后接着说，就是比较重要的就是劳务关系。刚才我跟 Richard 也提到了。尤其是各位想做共享经济的同学们来说，这个会是一个比较复杂的问题，因为在法律上劳务关系分为雇佣关系和承包关系，他们是不一样的，嗯，那法律的这两种关系对待也是不一样的，尤其在税务还有责任划分这里是非常不一样的。但是如果你有了雇员，就确定了一个雇佣关系的话，那就比较 payroll service 要有，对吧？ Okay。 然后那法律规定的最低的待遇你要给，那如果解雇了雇员，该有的补偿你也要有啊。内部的话就是哦，另外如果是公司的话，那你要把个人跟公司分开。嗯，因为选择公司其实最大的好处就是说个人有公司有独立法律人格，出事了可以公司挡一下，对，不会追究到股东的个人。那么如果你不分开，或者以个人以各种形式以任何方式吧，对工作的担保，那么这个会让你失去这样的保护。嗯，外部的话就是跟别人合作的时候，保护好自己的 trade secret， 像你客户的信息，像你产品的配方，都是你的机密，很重要。对，你在跟别人签合作协议的时候，一定要相关的条款，保密条款。嗯，那跟投资人打交道的时候就更 tricky 了，所以我的建议有律师进来，会有一些 term， 刚才我提到了，像就是他会有一些 term 藏在一个不显的地方，他会强迫你签一个 consulting agreement。Oh。
啊，然后之后呢，你就会跟投资人签一个 sound agreement， 他就会以 consultant 的身份进来要你的一定的股份，还有一些特别不合理的 anti-dilution 的term， 你都要注意。这时候其实你又请一个专业律师进来帮你 review， 其实这些问题都可以避免。嗯。那跟 CRA 打交道，那就是如果你要探索那种灰色区域的话，要有专业是指导的。还有我想提一下，就是 franchise， 就是连锁加盟嘛。嗯，那我理解同学们偏向加盟，是因为他品牌商他有自己的品牌效应， 对吧，他有自己的客户，物流生产的原料流程都弄好了，你直接进就可以了。但是你跟品牌商打交道的时候，那品牌商对你披露是否充分， okay. 那么品牌商他的合同里头，他对你的这个控制你能不能接受，嗯，这些其实都还，然后他会，那品牌商有自己的 IP 嘛，有自己的知识产权，尤其是商标之类的，你看这个 term 一定要 review， 看你能不能接受。嗯，然后就是商业保险，如果你开店的话，那我举一个例子，你开了一个火锅店，然后地上一滩水，你过了五个小时都没有走，一个客户走过来滑倒了，你可能就会要赔很多的钱。你要想避免这样的问题，可能你要注意卫生，你可能半小时打扫一次，嗯，或者其实买商业保险是最好的。嗯啊，最后就是知识产权了，这是我们主要做的，所以可能你们看来不那么重要，我还是想多说一些。嗯，知识产权呢，给大家普及一下，大概就是专利、商标和版权。对，和工业设计底下下关我就不在这里说了。专利的话，一旦出了纠纷会很麻烦，诉讼额都比较大。像我们的 firm 代理一些小的药厂，可能一赔说来都是7000多万那种。哇！啊，当然最后赔不了那么多，但吓得都会吓一大跳。嗯。所以我们的客户，而我个人也是建议，就如果你要在加拿大或者北美，北美，对，要做一些产品的话，你最好先找一个律师，嗯，先帮你看一看是否侵犯某些权利，对，对，这个钱花的是非常值得的，非常非常值得的。嗯，那么就是商标的话，去年6月份商标法有了一个更改之后，商标的定义进一步的扩大。那么一些颜色组合还有气味这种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商业标识，都已经纳入到商标范围了。嗯，所以说在使用商业标识要非常小心。另外也不是说哦我不 copy 某一个大品牌就可以了，有些品牌是，就尤其是那些大品牌啊，如果说你的商业标识以某种形式他们认为侵权了，嗯，侵犯了他们的商誉，哦，都不是说这个商的商誉，嗯，他们也可以告。版权的话，其实我认为在这里，在同学们当中是比较常见的。嗯，我相信你们可能听说过有些人用托尔的下电影，嗯，然后或者收到了由网络供应商转发来的一些警告，或者说是怎么样。北美这边对这个 copyright enforcement 是非常严格的。对，甚至我听说 Universal Studio，嗯，还有 Ghibli Studio， 他们都是在找 agent， 在网上找这些东西。那么一旦是发的话，就是罚，他们就管你要100或者5000，5000是封顶，在法庭封顶，嗯，但一般都能要到5000。我们的很多客户都已经被告了，直接被告都没有拿到警告。嗯，那有些人就是，哦，有一个 guest 用他的 IP 下了一个，他就也要一样，对 对, 对，这个在日常生活中也要注意。所以真的谢谢我们的这个也要注意，对对对，真的是，就是刚才我们的袁律师提到了很多点，其实每一个展开来讲，可能都是一个大 case。我再加最后一句，嗯，对创业者在版权这里，如果你想做一个网络媒体平台，对，这个时候如果说你的平台上有了侵犯别人版权的作品，而你本身也不制止的话，你会被追究连带责任。对，所以那么我们所有的这个，不管我们是做利特，我们做共享经济，做这还是我们的吃货小分队，可能在这一方面都要进行一些很重视。其实我们对法律的漠视，就是对于我们前途的漠视，可能将来都会要栽大跟头的。所以很感谢我们袁律师今天给我们的这个分享。那么最后我们节目也快要到尾声了，我们说今天我们所有每一个在场的都是留学生自己本身，然后呢，能不能用你们的亲身经验，也给咱们最后的这个学弟学妹们想要创业的一句寄语，然后呢，也介绍一下你今天提供了什么样的实习岗位或者是求职岗位给他们。好，我就大概说一下，就是我觉得就是特别是还在上学的一些学弟学妹，嗯，就是第一件事是先把书读好，就是
不要这个韩老师是很认可的，对，不要本末倒置，就是书一定要读好。如果想创业的话，在读书的课余时间多去看各种各样的新闻，各种各样的分析，各种各样的资讯，这是拓宽你眼界很好的地方，然后你才会知道哦，你可能可以做什么，哪些值得做，这是很重要一点。然后我们今天立特带过来一个实习岗位是 marketing 一块的，就是对，比如说一些公众号的一些编辑啊，然后一些文章宣传，然后如果大家对也算新媒体吧，算是，对，这是我们一部分嘛，附加产业，然后大家对感兴趣的话可以跟我们联系，我们可以跟我们的颜值担当联系我们的 Vessi。 其实我很同意 Eric， 就是一定要把书读好，然后在课余的时间可以去做很多很多的尝试，去发掘你自己到底是想要什么，然后想做什么，然后创业很苦，坚持很酷，不要把创业想成一件非常好玩的事情，因为它并不好玩，然后你要吃很多的苦。然后今天我们带来一个岗位呢，是新媒体运营。对，然后主要是做一些日常的新闻的收集啊，然后文章的编排，然后一些选题的提供。对，然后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联系我，然后像刚刚袁律师所讲的那样，一定要注意版权。深深认同 Richard。对，我的建议就是，我觉得在有想法，很多人都有想法，但是要回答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是你做，不是别人做？假如你能很好的回答这个问题，那你就去做，一定要去做。我们提供的岗位是有两个，一个是商业分析师，简单来说，具体来做就是做一些市场分析、竞品分析；另外一个是我们 social media 的management， 做一些，比如说拍摄一些视频和一些筹备规划啊，就是这样。我们的 CFO。好，那我就说一下我的感觉吧，就是不要为了创业而创业，不要为了钱而创业，不要因为找不到工作而创业。你创业只有一个原因，因为你发现这个市场上有一些问题需要被解决，但还没有解决，而你觉得你可以解决。那你就去创业，而且赶紧创业。创业要趁早。对，就是一定要有这样的一个条件，千万不要把创业当成一件很好玩的事情。我非常认同前三位说的，它也不是一件很酷的事情，成功了才叫酷，失败叫苦啊。我们立特这次也是带来了两个岗位啊，然后呢，其实都是以 marketing 为主，但是呢，其中有一个岗位可能我们会给提供更多的这个 office 里面的这个工作，也许也会有一些 bookkeeping， 也会有一些这个 financial analysis 的部分。然后呢，这个可能，这个岗位可能我带的会比较多一点。不过，这个也是看我们自己 candidate 的这次的这个 qualification 了。因为我们知道就是为什么大家给这个学生们创造这个 intern， 因为不管你将来是想要就业还是想要创业，这种 experience 是很重要的。很多东西就像我们的 Richard 刚才说的，你这个兵法光在书上学是不行的，还是要在实践里溜一溜。那么他们会带着你们，作为过来人，作为学长，作为学姐，带着大家把他们曾经的这个坑给你展示，告诉你说，亲爱的同学们，坑在这里，不要跨，我们有桥有路，要这样走。所以呢，其实我很感激他们能够通过我们家国同学会一起携手，能够让他们的这个留学的梦想，然后他们的创业的这个实践的这个想法，让更多的人听到。我真的希望他们的这个创业故事能够给你们一些启发，能够不，我觉得就是不管是他们多苦多累多么至暗，其实那些光只要走过去了，就会看得到明天的这个太阳。我相信只要有梦想，不懈的努力，你的努力生命从来都不会辜负。我希望再一次呢，把我们的掌声送给我们的这个四位，还有我们的特别的嘉宾，感谢他们对我们的这个家国同学会的大力支持，也希望大家支持我们的 UT Fan， 支持我们的 CIS。 谢谢大家。